有关抓取哦，那个除了说用开放资料，像那个比较常用的档案格式，像那个啊，没有切吗？那那个抓取网络资料延伸啦，其实网络上如果你要能够达到像那个网络爬虫哦，那那个刚刚目前我们是从入门到进阶啦，不过当然还有更困难的，那更高阶的很多的网络抓取的其实相关的问题还蛮多的，那你要克服的技术啊，其实包含就是说呢，当有一些东西如果是用什么 JavaScript 它自动产生，你可能要能够让它 work 之后它能够动资料才会下来，那当然另当别论啦。比如说像我们上礼拜举的那个抓 YouTube 的资料 ,OK,YouTube 的播放清单齁，那这个就比较没有这个问题。不然的话其实网络上蛮多可能你要点击齁它才可以有资料产生的话，那个可能要用别的方式来抓取。那我们现在指的是说可能一般性的资料的抓取啊，包含就是说那个 YouTube 的播放清单齁，另外就是雅虎的新闻哦，那新闻的话，当然里面包含我们常要抓的就是它的那个什么，它的标题啊，跟它的网址。OK， 那这个部分的话呢，里面呢，你可以透过哈，我们前面有用过的，第一个是 request 啊，第二个的话，你可以用那个像 Beautiful Soup 似的哈，那这两个东西呢，基本上哦，主要就是一个是怎么样，把网络资料先抓取成文字档哈，再利用那个 Beautiful Soup 似哈。它里面的那个最常用像 find 跟 find 方法，哦，或者是你可以用 slash 啦。不过我发现呢 ，slash 跟 find 跟 find all 哈，其实基本上最后的结果其实还蛮相似的。那所以 slash 是 slash 就帮你选取所有它你给它的这些条件，它会帮你把那些条件的资料帮你把它怎么样，帮你把它抓出来。啊，所以回来的东西一样，所以是一个串列一个 list。啊，另外还有个 select one，select one 有点像 find 哦 ，find 有 find 跟 find all 哦，它所以其实道理是相似的，那只是说你要怎么样哦活用啦，那两个方法如果都差不多的话，基本上哦，反正你就其中一种就 OK 的哦。那再来的话呢，你可以再去抓取像那个像ET Today 的焦点线，不过相对的那个难度好像又比那个雅虎还要更高一些，因为那里面的复杂度还有一些可能遇到的问题哦。像标签里面它可能在那个A 里面好像没有 class 还是什么，反正相关的，所以我们就要往上一层，上一层的话就 H3 有没有，还有印象吗，那这些程式其实云端上都有啦，你们回去可以再看一下。那另外的话还有抓取 Google 搜寻到的结果哦，你也可以怎么样把那个它 Google， 那当然你也可以下一个条件，那因为它基本上哦，大部分我们现在练习的都是用所谓的 get 的方法OK 哦 ，get 的方法，所以你会发现，那 server 端传递那个讯息的哈，当然除了用 get 之外哦，我前面还有提过了，其实用 post， 不过 post 相对的其实会稍微复杂一些，为什么？因为它的那个参数哈，它不会放在网址有没有 URL 上面，你可能就没办法看到一个问号了，问号哎，第一个参数，第二个参数，那它基本上是从背后传递了，不过其实你也可以从那个。你的原始码里面 ，source 里面还是可以找到一些线索哈、哦。那但是我们按部就班，先从比较简单的、比较容易的哈、哦、先下手。那再来的话，你可以按部就班哈、哦，再往前推进的。不过这个 get 跟 post 哈、哦，这个跟 server 端的技术有点关系。所以如果你以前有学过类似像现在比较流行像 PHP 啊、哦，或者那个 Python 里面有一个叫 Django 哦 ，OK， 你就会比较清楚，因为基本上 server 端就是说它的概念就是说你提出请求一个 request， 它会给你一个 response， 那这个东西的话呢哈，你给它请求你可以用 get 或 post， 那 get 有点像那个你的网址列上面会有一串的嘛，后面会有一个问号吧，给它传递参数哈，那 post 就没有，有点像那个明信片啊，明信片上面什么东西都看得到，那 post 就是把它打包放到里面啊，所以哦，你也可以怎么样？如果你用 POST 的话，其实也可以怎么样？再从那个你的原始码里面去找寻一些蛛丝马迹哈、哦。啊，这些都是所谓的那个 server 端的技术相关概念了。所以如果你以前有学过那个像 PHP 或者是 Django， 甚至现在还有其他了，像 ASP.NET 啊、哦，或者是说 JSP 的话，那会比较有概念。啊，另外呢，那个抓取网络资料里面还有前端的技术啦，其实我们上个礼拜
很重要一环就是 HTML 的标签你熟不熟，第二个那个 CSS 的一些相关的 class 你能不能了解哪些是 CSS 的东西，那再来可能就是 JavaScript， 不过目前我们还没用到 JavaScript， 有些资料你可能看得到还不一定抓到，为什么你要按按钮按下去之后它才会 work， 也许按下去呢是到 server 端请求，另外一种可能就是说它是一个 JavaScript， 那你要怎么办，你要让它 work， 其实这个可能就要用其他的技术才有办法把资料给抓出来，像比较常见的可以用什么那个有一个类似那个录制聚集的方法，就是有一个，因为这个可能我们这个课程也许今天最后一次了那所以有些东西也许讲不到，不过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用这个 Selenium 它可以去下载东西，那这个还蛮有趣的这个东西其实第一个就是你可以有点像那个 VBA 里面录制聚集，你可以把动作录下来，它录下来之后它会自动帮你产生 对应的那个 source， 那你就把那个对应的 source 把它放到你的 Python 里面，它就会帮你去执行对应的动作，所以有些网页一定要点击的话你可以用那个 Selenium 其实就可以呢把你要的东西先 run 出来之后再把 run 出来的东西把它抓取，其实也可以达到我们要的目标了不过网络爬虫的这个领域其实还蛮大的我想我们按部就班了，至少把基本你该知道的部分一定要先练习熟练所以今天的话呢，也许我们再接着来看那个后面有几个比较延伸性的，又相对的又比上个礼拜还稍微困难一些些的相关的案例。那上个礼拜主要是抓那个 YouTube 的网络资料完成的画面大概长这样子。你会发现我刚刚讲的这个问号后面 list 其实就是它的参数。那后面等于东西什么东西的话，它会把那个相关的参数摆在后面 ，OK， 然后呢一串这一串其实就是它的参数，那也就是说抓取这个 list 中间有没有 end 这边有个 end， 所以 end 的话是第二个参数啦，这个前面这一串那其他的话，当然我们上礼拜的相关东西都在这里，主要会利用那个像 request 跟那个这个什么 from beautiful soup 式的。这个套件里面的 Beautiful Soup 的那个模组 ，OK， 那主要是用它。那这个是抓网络资料，request 我想不用多去。前面我们抓那个 CSV 啦、JSON 啦、XML 其实都利用它。那因为呢，之前的那个开放资料比较单纯，比较不需要去抓爬一些标签跟 class， 所以如果像网页里面有一些标签 ，HTML 的标签。跟 CSS class 的话，那你就必须用像 Beautiful Soup 这样的一个模组帮我们去抓取。其实如果没有这个东西的话，哇，那真的很麻烦。以前我们自己写的嘛，怎么写？就是一样去 find 前面的标签，开头跟 find 到后面的标签，然后找到位置之后，用类似什么那个 substring 或者是像 mid 啦，就 VBA 是用 mid 去把要的资料给切割出来。可不可以达到？可以，可是很麻烦。那 Beautiful Soup 其实最大的好处就是怎么样？你根本不需要做这些，你只要把你要找的东西的标签跟它的 class 告诉它，它就帮你找回来了。那其实最重要的最常用的就是一个是 find 的话呢是找一次 ，find all 的话呢是找很多个可能比如说不止一个的话，那你可以把 find all 找出来如果只有一个，你用 find 就好了。find 回来的东西它会是一个字串。find all 回来的话是一个串列，所以你只要怎么样，针对那个串列去把你要的东西分别把它切割出来，放在你需要放的位置，跑个回圈，其实结果就出来。所以你会发现，我们上礼拜就是利用 Beautiful Soup 把下载的东西抓到一个 SP 的物件，利用这个 SP 的物件呢，它去用 find all 的方法找到 A， 这个 A 指的是 HTML 标签超连接的 A 哈。然后呢，它有 class 就是这一个，所以你只要找到 class 的话，那基本上就可以把你所要的东西全部爬下来了哈。那个雅虎部分也是类似，所以上个礼拜我们有提到那个雅虎部分其实大同小异啦，差别其实大概跟抓那个 YouTube 的资料其实是相似的，那只是说呢，后面有再延伸去下载那个 ET Today， 这个可能就稍微复杂一些些，为什么？因为它基本上它虽然有 A， 可是这个 A 里面好像就没有 class，
所以有的时候哦，如果哈、哦、最麻烦抓取的是什么？它里面没有那个 class， 就是那个它没有用 CSS 啦。这 class 实际上是你去定义一个 CSS， 它才有办法产生那个样式哦。OK， 那如果说哈、哦、比较早期的那个网页哈、哦，通常有的时候就是它不加那个 class， 如果没有加 class， 哇，那它抓取就麻烦了。所以特别注意哦，像后面会举个例子，像那个雅虎哈、哦，因为雅虎好像卖给不知道哪一家公司了，那、啊、它已经几乎荒废很久了，那个技术已经是几乎没有更新。所以如果我们要抓它的资料，会发现一个问题，它里面居然没有 class， 它没有 CSS， 那怎么办？好、哦，你就要用一些方法了，找方法嘛。但至少它有什么？有 HTML， 我们可以找到我要的部分，然后再往里面爬。所以有时候爬哦。诶，如果用 Beautiful Soup， 它里面有 class 就好搞定。但如果没有的话，那恐怕你就要用其他的方法了，像用切字串的方法。反正先爬爬我要的那一部分的文字，再去用切割的嘛。所以你可能如果网络爬虫了哈、哦，要不然就用 Beautiful Soups， 好、哦，要不然就是说你可以再利用什么，用那个字串的相关函数，你就可以达到也许本来做不到的一些效果，也可以把它达到哈。哦OK 啊，这相关都是范本啊，所以以后也许你就把这个范本稍微再修修改改啊，我想你要抓到你要的资料应该也不成问题，只是说呢有一些变化题哦，可能你就要想一想方法，基本的概念基本的东西都有哦，所以待会呢我们再延伸啊 ,ET Today 上个礼拜是找什么啊，找 DIV, 有没有，那 DIV, 因为什么要找 DIV, 因为它是一层一层的，因为我记得好像是那个 A 里面哦，没有我们要的那个 class， 所以我们这样往上找，找什么？找 H3、哦、然后呢 ，H3 上一层好像因为 H3 有很多，但不知道找抓哪一个部分的 H3， 所以我们再往上一层哦，找它那个 DIV 就是那个板块，那个板块里面哦，我不要全部的板块，因为板块好几个，我要找那个板块哦，它的名称就是这个哦，叫什么 block content 的这个。啊、其他的板块我就不要去抓了，所以也许你可以抓像剥洋葱的那种感觉，就是一层一层的，先抓那个一层，然后再往里面再抓下一层，再抓下一层，哎，也许可以有点像缩小范围了哈、哦，这样子的话呢，问题也就会比较好解决。OK 哈、哦，那其他就是 Google 搜寻到的东西一样把它切出来。另外的话，我有把这个 find old 的方法。改成用 slate 啦，哈、啊、，slate 其实基本上你可以的话，跟他讲说你的哪一个 H3 的这个 HTML 标签里面的哪一个点的话就 class， 哪一个 class 哦，它里面有个 R 的 class 哦，然后呢再来就是 A 里面的那个 REF， 你要把这些东西 slate 到，那 slate 到一样，它会帮你把那个它一个 list 丢回来，哦，丢回来是一个。也是一个串列的啊，所以我们把这个串列再把它剖析，其实也可以达到跟上面的结果一样。所以哈、哦，其实用 find all 哈、哦、跟 slate 有蛮多地方是相似的。所以如果说你觉得不知道用哪一个哈，你就熟其中一个就可以了哈。我是觉得 find 跟 find all 好像比较容易理解。哦 ，slate 有的时候你可能还要下一些这个上面的这一个。叙述哦，有的时候如果你叙述错误，它还是一样找不到你要的东西。那今天的话呢，也许哦，我们后面还有几题练习题，包含就是说像抓那个台银的外汇资料哦。那这个台银外汇资料其实还蛮单纯啦，反正就是外汇嘛，就是现金跟集期嘛哈。啊、哦，如果你有买外汇的话，你应该然后出国一定要去换汇嘛。啊，最聪明的换汇方法一定是怎么样？你用集期的，对不对？然后呢？集齐的，然后把那个现金领出来，或者最好的方法哦，我后来发现最省钱的方法，就是你去用网络银行买汇，用集齐的，然后消费的话呢，干脆办一张他们的外国的卡片，就直接就不用手续费了，直接就从你集齐的账户扣钱，完全不会有 1.5%， 还有换汇的问题，最省钱。OK， 而且呢那一张卡好像也没什么，他只要说你。一年里面哈，总 total 只要在里面有大概没有，它好像有一个线，就是里面要存款存外币有大概12万块还是多少，好就可以有那样，所以有时候我出国我就干脆刷那张卡就好了，反正你就扣那一张卡里面的钱哈 ，OK， 这样是最便宜的哦。
不过反而越便宜，你又越没有顾虑，哦，然后越花越多，OK，因为花的感觉，哎，好像很省哦，其实好像最后发现，并没有省到，哦，越花越开心。另外，其实当然哈，哦，那个比如说订机票啦，还有订房啊，还有就是说买那个像票券哈，哦，其实也通通都刷当地的 local 的那个币值，就不用再转汇了，那便宜很多哦。像 Agoda 那个也是一样，很奸诈，他不会告诉你哦，直接让你用台币，结果他实际上是用当地的币别，然后转过来，我发现奇怪，怎么最后变很多钱？哦，我忘记了，我要应该要选那个，你要选当地的币，他就不会说哦，多很多手续费出来。好，OK，所以当然出国旅游是一个要省钱的方法，就是至少你要换汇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哈。那所以呢，第一个哈，请各位先到那个台银外汇这里面，那我希望做到一个效果，第一个呢，就是帮我怎么样把这个里面哈，包含就是后面不要了，我希望这一栏跟这4栏，总共有5栏的资料，我希望能够用那个上个礼拜讲的一个 request，一个 beautiful soup，哦，然后你要怎么观察呢？其实就是我去建议，就是慢慢你要养成一个固定 SOP，然后可以一二三四，哎，资料就出来了，这样会是最好的。因为不管什么网站，它有一个基本架构，一定 HTML，一定会有 CSS。好，那我们如果说希望哈，假设我先 demo 一下，这边是看到的结果，那这边的话呢，我希望哈把它 run 一下，它可以怎么样呢？利用上个礼拜概念，帮我把那个币别，哦，哎，一个 tab 啦，一个反斜线 T 嘛，哈，然后呢，现金买入、现金卖出及其，买入卖出，所以总共有5个栏位，那再把里面的 data 一个一个的帮我列出来，那里面大概应该都没问题了哦，里面可能顶多是说它里面呢，哈，可能有集齐，哎，好像这两个颠倒的，应该是有现金，但是没有集齐的，那可能就里面就是一杠一杠这样子哈，哦。所以用什么方式呢，可以完成这一件事情？那，啊，第一个当然我要去抓取，用 request 应该没问题。再来用什么呢？Beautiful Soup。所以呢，我先把这个网站的内容丢给什么呢？丢给 request 去 get。第二个的话，你可能要确定一件事情，就是它的编码方式是不是 UTF-8 啦？哎，如果你要知道是不是 UTF-8，很简单嘛，按右键你可以把它检查一下。检查之后的话呢，哈，其实你可以在应该是 head 的地方，哈，稍微看一下，应该会有它的 language，它的那个编码方式，哈，应该会是在 head 里面，哦，OK，head 这里嘛，哈，把它打开来看一下里面它的编码方式是用哪一种方式，这边上面都有啊，哎，对，UTF-8 有没有？所以第一个啦，哈，你要先去啊，如果不然的话，有个方法啦，UTF-8 不是的话，就是 CP90。我讲过了，反正大概就这两种，好像不会有超过这两种哦。目前来看哦，那抓到之后的话呢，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如果要抓取什么，抓取的资料，第一个 UTF-8 OK，第二个的话，我要把币别到，就这个 title 可以自己弄了哈，或者我要抓这个东西美金，它的名称在哪里？按右键，所以选取它，检查一下，哎，特别注意哈，里面的话，当然我要知道什么呢？它是哪一个？就是 HTML 的标签是 div，那它的 class 的话呢，就是这个，哎，所以你用 beautiful soup 吧，用 find all 或者 find 哈，可以把这些东西抓出来，哦，find all 了哈，然后呢，全部都帮我把这些东西，那你可能要观察一下哦，这个东西它叫什么？哎，hidden phone 的什么 print show，OK，哦，还有个 style，哎，这名称很奇怪，这个 hidden 哈，隐藏的，哎。那这个底下后面它的排价呢，按右键检查一下，所以可能也许哦，你们稍微观察一下，这每一个这个一定是 TD，那我要的 class 是后面这个哦，它是 TD，它是一个 TD 的话是一个储存格了哈，储存格的 class 是这一个哦，那你可能要检查一下，哎，这个叫什么呢？它的 class 叫 rent，什么 content cash，所以是现金啊，哎，不过有个问题啊，你会发现。它如果哈把它拉窄一点，有点像手机，它只有现金，可是再拉宽一点点，哎，集齐就跑出来了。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哦，
它这边会有个问题，就是它里面有个 JavaScript， 它会动态的去调整你的，假设它侦测到你的宽度不足的话，它就把集齐给隐藏掉。OK， 啊，如果你宽度足够的话呢，它就会把那个集齐给显示出来。这有点麻烦耶，不然的话，也许你可以怎么样，把这个，我记得这个东西可以把它放到下方去了哈，也许可以用那个，这个什么，把这个哪一个这个哦，把它压到下面，这样就比较没问题。OK 哈、哦，那再来的话，你可以去观察一下现金跟集齐啊里面的那个，就是它的标签跟它的那个class。那再来的话，就分别把它抓下来。那我希望看到就是说，最后执行的结果哦，就是可以帮我列出来，而且结果呢会跟网页上面是一样的啦哦。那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把这些资料丢到 database 里面去储存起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那做法的话，其实跟上礼拜雷同，但是这一个题目里面哈、哦，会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哦，包含就是说呢，它里面哈、哦，你要抓的东西放在哪一个 class 啊、哦？当然第一个就是你的 name 放哪里啊、哦、？name 发现它应该是 div 里面的 class， 哎呦，总共会有几个啊？三十几个吧哈、哦。那你就把这些全部抓回来，名字先放在一个 list。那再来的话就是把什么？把那个现金的话它叫 cash 哦，那集齐的它叫 slide。OK， 要把这些东西全部都把它抓回来，哦，试一下哈。哦